孩子打一个喷嚏，妈妈就会说：“哎呀，是不是受寒了？”是受寒了。但妈妈们知不知道，不同的季节主要受寒的部位也有所不同呢？《黄帝内经》有讲，秋则肺，先受寒；春则肝，夏则心，冬则肾。也就是像秋天的时候，一般肺是先受邪的；春天的时候，肝先受邪；夏天则心先受邪；冬天肾先受邪。所以当因肺寒导致了肺咳，咳嗽时它就会带有气喘，气喘声很大；心寒导致的咳嗽就会伴有胸痛；肝寒导致的咳嗽就是两边乳房跟着发胀，两肋有痛；脾寒导致的咳嗽呢，就会右肋下有痛，痛感还会牵连到肩背的地方。如果这心肝脾肺肾这五脏咳嗽的太久了呢，就是老不见好，就会迁移到六腑。像肝咳老不好，就会转到胆，咳到胆汁都出来了，吐一些苦水出来；脾咳老不好，就会转到胃，咳的时候伴有恶心，甚至吐一些饭出来；肺咳不好，就到大肠，咳一下大便就跟着出来了；心咳不好，就到小肠，就会边咳边放屁，同步进行；肾咳不好，就转到膀胱，小便都咳出来了。像这种一咳嗽小便就咳出来的，在治疗的时候就需要加上膀胱经的穴位，因为它的症状和膀胱有关，是典型的膀胱咳嗽，就可以用到膀胱经的委中穴做按揉刺激。穴位看插图，也可以看我们的操作。腘窝之处的委中穴是膀胱经的合穴，膀胱经气聚合的地方，又是膀胱下合穴，就可以调小便不利和漏尿。这个穴位可以针刺，可以艾灸，也可以像我们这样用意犹会小巧好用的三角穴，在委中穴以及周围找节节条索痛点，做按揉刺激松解，来配合着调理，效果都是很好的。